蒋介石 1887-1975 浙江人，国民党当政时期的党政军主要领导人，历任黄埔军校校长、国民革命军总司令、国民政府主席等职。1937年8月12日，蒋介石任海陆空军大元帅。1949年，国民党和共产党内战失败后退守台湾。1975年，逝世于台湾台北的住所士林官邸内。这一组老照片是蒋介石生前所使用过的老物品，其中和老母合影的那张照片满脸欣慰。蒋介石曾穿过的军大衣，曾放在床头的电话，蒋介石家中的留声机，当时的高科技收音机，崭新的左轮手枪，而是佩戴的长命锁，蒋先生一直珍藏保存完好的猎枪，崭新的军靴，略显老旧的烟斗，蒋先生年迈时经常戴的礼帽，蒋介石用过的望远镜，蒋介石的亲笔字，字迹工整，军帽经过岁月洗礼略显老旧，蒋介石年轻时和母亲合影满脸欣慰，蒋介石的座驾，蒋介石座驾的驾驶室曼氏仪表。